鄉親，咱若到桃園機場啊，要送走親人出國，當然愛落車來車這個行李。即馬吼，講袂當停傷久啦，3分鐘上加。你若超過啊，要甲你罰錢啊。但是民眾講，這個情形敢有夠？所以即馬這個到底要開始處罰無？今仔本來是4月1號才開始啊，即馬因為叫咧試啊，所以暫停啦。以後實施的時間會去公布。桃園機場人吵，旅客拖行李箱啊排卡板，佇櫃台咧辦理登記手續。連假頭一天，大家歡喜出國佚佗，是講來到機場的接送區，都愛特別注意，因為桃園機場將要啟動科技執法的系統，車臨停超過3分鐘，就會封開單。桃園機場的接送區，旅客拖行李趕要就車離開，嚴格以後都愛更較緊嘞。那超過時間都可能會罰錢。我覺得很好啊，就不會說大家塞在那邊，會疏解交通吧。因為有些那種這樣接送的人就會卡在那邊那樣，然後都到塞車，然後過不了。我覺得應該還 OK 吧，不然如果都停很滿的話，也是就是大家會比較難找到人。他是先停車場啊，然後他們人到了再過來這樣。有人贊成，也有人認為，那當着人多，或者是需要搬運大件行李，也有老人囡仔腳步無遐緊，3分鐘恐驚無夠。航警局表示，這主要是針對長時間佔用車道的車輛，那當着特殊的狀況，會看情形做調整。施工問題新制度佇昨日實施，嚴格因為軟體問題，都愛個等。航空警察局為提高道路使用週轉率，提升整體服務品質及機場交通安全順暢，已建置桃園國際機場科技執法系統。目前系統測試宣導，航警也解釋，目前系統正在測試，實施的日期也未確定，會擱再公布。民眾也希望新制度會當大大改善接送區佔用的亂象。你好，我是宋彥明，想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緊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